从地图啊，还有一些照片了解四川啊，四川省。四川在这里啊，但它右边这边是重庆，待会别的图比较清楚啊。重庆和四川没有关系啊，都讲四川话。可是你到重庆讲说你们四川啊，或四川人、啊、不高兴，他说我们是重庆，不是四川。那你跟他说，那可是你们讲四川话啊，重庆说不是。四川省叫四川话，我们叫四川官话啊，就不一样啊。意思就是说，重庆啊，直辖市他觉得我们是高人一点，比四川省要高一点啊。而四川省在中国的西南边啊，西南部，但感觉上也蛮中间的啊，但是还是叫西南部啊。啊，你看这个比例算是蛮大的啊，这一块红的啊。然后中国大陆啊，有省嘛，有市嘛，有自治区嘛，而四川这一块啊，四川在这里，所以中国嘛，东北嘛，华北嘛，华中嘛，华南嘛，珠江三角洲啊，这几个区域，东边是这样子嘛，而西边都是地形就不行了啊，就是要么高山啊，高原啊，就比较种庄稼比较少啊，新疆当然最大嘛，西藏啊这几个大，还有内蒙古啊，以前加外蒙古很大，外蒙古已经独立了嘛，蒙古国嘛，共和国。啊，青海也不小，四川也不小。那东边呢、啊，虽然是省比较小，看起来好像比较小一点，可是金华区啊，金华区是在大概就是华中啊，华中、华南这一带啊，比较富庶一点，就是江苏啦，啊，这个浙江啦啊。广东啊，福建啊，比较有钱一点啊。反正越往西边去就不行啊，这个有原因的嘛。因为东边嘛，就是以前最早就是西方人过来，反正就是西方有经过西方啊，西方人洗礼地方就比较有钱啊，而且他对外贸易也比较早一点。越往西边，越往内陆就越穷啊。到了新疆、西藏、青海一穷二白啊。啊，四川在这里啊。东北就是黑龙江在这里啊，它是用黑龙江的江取名嘛，因为它有点像黑色的啊，水比较深啊，比较黑一点啊。吉林以前有东北九省啊，还像东三省啊，辽宁，你看北京位置也很北嘛啊，所以很容易冬天一下就下雪啊，所以直辖市北京嘛啊，天津嘛，上海还有重庆四个直辖市嘛啊，北京在河北里面嘛。啊，这个天津也在河北嘛，啊，上海在江苏嘛，啊，还有这个南京也在江苏嘛，这些啊，就是这些省份。那这是四川省啊，四川省因为像台湾是县的面积比市大啊，市在县里面或者彼此独立，啊，中国大陆刚好相反啊，市比较大啊。县比较小啊，然后县常常在市里面啊，但市里面又有市啊，所以这个很乱啊。你看嘛，重庆嘛啊，重庆一个重庆市讲那个重庆市很大，可是我们真的去玩的那个重庆市又小啊，像那个成都市啊，一个就像重庆市一样，里面又有成都市啊，金华区，所以当然它的省会啊在成都市啊。当然这边看起来有至少一二十个市啊，所以它有些又不叫县啊，又叫市。就是啊，像这个少数民族啊，大部分是在这里啊，阿贝藏族啊，他们念阿坝啦，就是水坝的坝，阿坝藏族啊，不是阿贝，阿坝藏族啊，羌族，但是就是两个族，羌族跟藏族啊，藏族知道吗？羌族就是以前三国志啊，或者三国演里面马超啊，马超就在羌族那边生的啊，他混血儿，就是五官比较立体一点，鼻子高一点啊，嘴唇薄一点啊，但是个子也不高了啊。然后甘孜藏族，所以藏族在甘孜这边自治州有，还有在阿坝藏族啊自治州这两个都有啊。那羌族在北边的啊。啊，羌族传说是大禹的后代啊，他们自己这样说啊。藏族就有点像外国人啊，当然跟中国人还是一点点像啊。那
蒙古也是一点点像啊，但等于就是外国人啊。这新疆等于就是外国人啊，长得就不一样，白嘛啊，就中亚人嘛，有点像欧洲人啊。藏族也是外国人嘛，因为语言就不一样，语言文字就不是汉文嘛。啊，蒙古人也是一样嘛，他是蒙古文嘛啊。然后这边西南边有一个凉山，又是彝族，这些少数民族很多。比较大的是除了省会成都市在中心地带以外，比较大就像绵阳市啊，因为成都市超过2000万嘛，其他大概超过300万以上就算多啊，就是绵阳啊，绵阳算有钱的城的市区了 啊是啊，算有钱的啊，德阳啊，大的南充大的啊，达州是比较穷啊，可是它人口也蛮多的啊，广安呐 啊资阳啊，内江啊，还有这个泸州是人口很多，但也比较穷一点啊。就比较有钱的，就是老百姓平均啊生活过得好一点嘛、啊，就是成都啊、德阳、绵阳、南充啊这几个算比较有钱的啊，其他就比较人少一点啊，或者比较穷一点啊。所以大概他有这些啊，四川省这些市啊，然后核心在成都啊，主要的核心算成都跟绵阳啊，算是一级的啊，二级的话像南充啊、广安啊、资阳啊这些啊。那卫星图一看就知道啊，它的东半部啊比较是平原啊。然后西半部就不行了，西半部就高山高原，就接到青藏藏高原去了。所以这边少数民族住的地广人稀啊，人比较多的就东部这一区。这卫星照片比较像平原嘛，右边比较绿的平原啊、森林啊，啊西半边就是位置高了啊，就比较人少，庄稼也农作物也不好种啊。卫星图是这样。然后呢，这是地形图啊。主要是它南边是云贵高原嘛，啊，西边就是到青藏藏高原了啊，所以高山多嘛，你看这个岷山啊、邛崃山啊、大雪山啊、这个大凉山啊，啊，大部分就是那个西游记的猪八戒那边的啊，云贵高原等等，东边也是山啊，这些山，那还有秦岭大的啊，在这边。啊，巫山云雨嘛，巫山还有武当山在这边。那我们说四川啊，其实四川不是四条河啊，那我们待会儿会讲，不是四条河，那是以讹传讹，听起来也好像有道理，但是也没道理。它是四川是川东、川西、川南、川北啊，四个古代了啊，等于四个边镇的区域啊，也东南西北嘛，四川以前叫四川道。啊，就是一个区一个区域。那你说四川好像有道理，真的有四条川吗？可是也没道理，它有五条川。啊，长江是这条啊，长江是比较带一点斜的啊，水平带一点斜的，所以这五条江都注入长江啊。所以你看到、啊、这边写长江嘛，这一条长江，所以等于是五条支流啊，但是。四川有人讲说四川嘛，就是岷江嘛、沱江嘛、啊、备江啊、嘉陵江，四川好像很合理，也不对啊，因为它有个渠江嘛，它其实是五条江嘛。那你说四江的渠江不算，你看渠江也蛮大的，有一些支流，所以你真的要讲江的话，应该是五川嘛，不是四川啊，所以它不是四川。那你说讲四条川，那渠江为什么不算啊？所以它是四川道啊。那长江啊，在四川这边是长江没错，但是再往西边走啊，就是上流，上流就不叫长江，叫金沙江啊。以前我们小学的时候，青海青，黄河黄，跟有那滔滔的金沙江啊，跟那金沙江，有点沙子多啊，有时候太阳照下有点发青的啊，金色的感觉，金沙江。然后进入四川以后，就变长江啊。
然后四川省啊，这边是算旅游地图吧啊，当成都嘛啊，我们看成都，成都市里面它公园很多，所以成都市适合养老啊。当然现在房子汽车也多了，我二几年去的时候房子高楼比较少，现在多了啊，但是汽车也少一点啊。市区里面就是小型的公园很多，适合养老，那边生活步调比较慢，而到了这边的重庆啊，是步调就快啊，就是要赚钱，工商业比较发达啊。所以四川，我们说成都市啊，里面小型公园很多，大的只有武侯祠啊、杜甫草堂几个啊，然后川剧在这边啊，那乐山大佛在乐山市啊，乐山大佛在这边啊，那这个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啊，最有名的是九寨沟嘛啊，就是有九个村、九个寨嘛，就少数民族嘛，羌族嘛，有九个寨啊。然后那边有河，有那个湖泊啊，有河流啊，所以风景，这个很漂亮啊。这边有个九寨沟县啊，然后还有一个黄龙风景名胜区啊，在这边啊，剑门关在这里啊，所以这都是风景区啊。然后猫熊哦，要讲猫熊，不要讲熊猫，因为它属于熊啊，猫熊在这个地方啊，这几个是比较有名一点的地方啊。邓小平他是广安人嘛，啊，邓小平的故乡啊在这里，就他很多事嘛，比较生活好一点，就是刚才讲过了，就是成都嘛，啊，绵阳、德阳啊，啊，人也多的，南充啊，广安啊，啊，达州比较穷，可人也蛮多的啊。泸州人也很多啊，所以达州跟泸州人多啊，可是相对比较穷一点啊。然后这是成都市啊，成都市里面市中也有市啊，也有县啊，所以它这个整个四川呢，啊，都是市嘛啊，还有自治州啊，州跟市。可是到了这一块啊，成都市放大以后，成都市到这里啊。那成都市当时省会嘛，比较有名的就是像都江堰啊，在它的相对的西北边，都江堰市啊，有青城山啊，都江堰当时两个地方了 啊，都江堰就战国时期啊，就是水利啊，到现在都还有用啊，这工程很大啊，这2000多年前啊，大概两千多年了，不到2500啊。所以那这工程就很大，李冰父子嘛。那至于说二老怎样捡，那是穿凿附会了啊。青城山道教的一个圣地嘛，青城山啊，川剧在这里啊，就是变脸嘛，变脸就是里面有那个有线在绑着啊，可是要苦练啊。他变脸就是一张一张的那个很薄的面具啊，这个道理大家都知道啊，可是就是快，就是手法啊，就是要苦练啊，你知道。是怎么变的，可是就是没办法，都要经过多少年苦练啊，你要稍微有个样子啊，大概到5年以上啊，你要真的成为一个宗师啊，真的很成熟的，大概都要7、8年、10年以上啊。所以有些慢动作镜头的确啊，它是一根线绑着啊，然后把它抽下来啊，可是太快了啊，但它不会切割到鼻子啊什么地方，因为它非常薄啊。啊，但是呢，啊，还有更难的嘛，啊，就是除了自己变脸以外，他还包一个木偶啊，木偶也变脸啊，那个难度就更高啊。蜀绣啊，最有名的啊，锦绣在这里啊，刘氏庄园啊，这都是景点啊。他的杜甫草堂在这里啊，那他旁边有一个武侯祠啊，也在他附近啊，就他有这么多的区啊。景点除了市区以外啊，啊，成都市啊，成都市，所以这外面也是成都大的整个成都市，里面有市中市叫重庆嘛，啊，重庆有好多，里面有好多县啊，这个意思啊，啊，武侯祠在这里啊，杜甫草堂在这里，就是这边是风景区啊，这个成都市里面公园很多啊，然后都江堰市啊，
有一些啊风景区啊这些。然后我们看看一些照片，九寨沟啊，就是九个族啊，不是九个族啦、啊，九个乡村吧，九个寨，以前叫寨嘛。哦，在外面，因为那个外面有个像城墙一样木头啊，就是一个栅寨啊，所以九寨要防那个强盗土匪啊，都要有防御的功能啊。就它景点很多了，这边就是像瀑布啊，瀑布叫高低差嘛，地形高低差，水下留下来一个高低差，它的风景很漂亮，就颜色啊五花八门的、啊，就在国上最有名啊。所以中国大陆大概最热门就是一个长城嘛，啊，在河北那边。那边的、啊、外面的万里长城啊，因为往西走就比较荒凉一点啊，所以景点都在居庸关啊那些，一个长城嘛，一个这个张家界嘛，另外就四川的九寨沟啊，这三个大概是最有名的啊。然后乐山大佛啊，乐山县啊，乐山县的乐山大佛。它当然是不是三五年十年就雕琢起来，都要经过几十年上百年啊，还要经过不同的朝代啊，因为古代没有电的机器嘛，所以都是用比较简陋的啊，所以都要花很多年，经过很多朝代陆陆续续的。它就是大嘛，就是高嘛，它就是一座山嘛，本来就是平面的山嘛，就是把它凿空了往内去凿啊，所以这个当然是应该是从下面往上去找。里面还有中空啊，这个在胸部这边有门可以进去啊。所以你看人这么小啊，所以你看人要爬到这个啊他的脚掌上面都很难啊，这非常大啊。然后时间久了有些生青苔啊，它里面有储藏室啊，但不是全部空着，有一部分是空着啊，这非常大，乐山大佛。那乐山大佛就有点啊，就是照释迦牟尼的样去弄啊，但是那个佛啊，好像脸都比较立体啊，因为他是印度那边啊，印度最早也是白人啊，但后来就是变得有色人种啊，但最早是白人，就讲的那个印欧民族啊，或雅利安人啊，希特勒就说是雅利安人啊，一般讲印欧民族。但是所以印度人轮廓比较深啊，只是古代印度人比较白，像印度人混血了啊，就比较黑一点。但是呢，更早的佛的形象啊，在西方有，从希腊那边就有佛的形象啊，比如说万字符嘛，万字符是佛教的、啊，但是希腊也有万字符啊，都是古文明的啊，所以就是比较立体一点啊。那还有菩萨，甚至有胡子的啊。因为菩萨一般现女像，可他有时候是男儿身啊，所以有时候都搞不清楚。如果女儿身的菩萨，那就女性的啊造型；如果是男性啊得道成为菩萨啊，他就弄一个胡子啊。所以有的比较西方的啊，就是有胡子的，但到东方来啊，胡子又拿掉了。所以他前面就上面的卷发嘛，印度人的卷发嘛，所以他是天主国的人啊，就是印。古印度那个地区啊，就这乐山大佛很高啊，你看旁边都有阶梯啊，但腿不方便啊，老人家就没办法、啊，但是他这个电梯不好坐、啊，然后旁边有他的那个护卫啊、护法啊、护法各一个啊，然后这峨眉山啊，峨眉山就高啊，但是高上面啊，所以这些石材建材啊，建材怎么运上去，就是很费力啊。因为也没有什么直升机啊，什么啊起重机吊上去，而且那么高也吊不上去，就是先开路嘛，啊，开路以后就是慢慢用人工嘛，一砖一瓦调上去嘛，啊，那水的话就没办法，水的话就接那个下雨水啊，因为这边也没办法灌溉嘛，水也上不去，现在不知道有没有自来水啊，也许有自来水，这就不清楚啊，在古代的话就是接雨水嘛。如果干旱的话就没水了啊，所以那边你也不可能天天洗澡嘛啊，所以可以想当然身体会发臭嘛，但没办法啊。好，所以你看上面山顶像是一个平地一样啊，所以这些建筑都是花很大的工程啊，一砖一瓦敲上去啊。峨眉山，
啊，至于武侠小说，什么武当派啦、峨眉派啦、崆峒派啦、少林派，都是胡扯懒蛋的，都是瞎掰的。武侠小说啊，都是瞎掰的，就是啊，平江不笑生啊、还珠楼主那些都是瞎掰的，没有，没有这种东西啊，都是武侠小说写出来的。你说这些和尚道士有在做体操啦，健身是有活动，就是活动筋骨啦，不是真的弄武术嘛。因为他是修道嘛，他是修佛嘛，他是出家人嘛，修炼者嘛，他的重点在修炼嘛，啊，超脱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，他的目的不是要发扬武术嘛，他只是活动筋骨而已。所以达摩哪里会武术，他只是活动筋骨而已嘛，所以都是武侠小说瞎掰出来的。这电影啊，武侠小说他妈能够信一成就不错了嘛，金庸那些都胡扯的。啊，顶多就是那个大有那个大时代，有一些大人物是有那个名字啊。至于主角那些全部瞎掰的，啊，什么武术一阳指啊、宁波尾部都是胡扯的。啊，连像电影功夫电影也都是胡扯的，只有李小龙大概还可以一点，啊，其他就是武术演员嘛，就武打演员演戏嘛，你真的实战就不行了嘛，就真的跟打一般人可以了，练家子你去碰到那格斗选手就挂掉了，没办法，啊，没办法打。就是好看而已，啊，都江堰嘛，啊，它就是一个超大型的水利工程啊，啊，就是大风啊，台风来的时候不要淹水，它可以排洪啊，排洪，然后把沙子滤掉，然后灌溉农田啊，这工程很大，啊，都江堰。然后青城山也是道教的一个圣地啊，一样也是高的这些建筑物。没有峨眉山那么大啊，可是也是一砖一瓦啊运上去啊，这风景秀丽啊。那青城山没那么高了，啊，就算一个丘陵吧。然后三星堆就搞不清楚，这史前文明啊，就是你要说啊有点像外星人，那也不是外星人啊，它是造型比较特殊啊，所以一大堆人只要啊跟我们的文化啊好像接不上，就是外星人，那也不是全部都归外星人。当然也许外星人真的有趣啊，但是这些不是啦，这些还是人做的啊，就造型比较奇特一点啊，就三星堆阵挖出来，然后旁边有博物馆啊，就远古人像的艺术品啊，就造型，因为三星堆就不是汉人文化嘛，所以它的造型啊跟汉人的文化不一样，也是合理的啊，就他们因为他们是少数民族嘛，所以鼻子也比较高一点啊。然后杜甫草堂啊，就是以前杜甫在那边啊，就是安史之乱的时候，跟着唐玄宗啊，这个李隆基他们到四川去入蜀嘛啊，叫杜甫草堂啊。因为草堂嘛，就不是江南的那个庭园那么高级啊，这我也去过啊，就是比较简陋啊，这地方也不算小啊，就是都是自然的造型啊。人工的也没什么建筑，就这叫草堂嘛，就是比较清幽一点了。然后武侯祠啊，就是不是说诸葛亮住那里啊，当然有去那边的时候，那边好像也说他以前也住过那里，就是这边是啊，也许他以前是他家啦啊，但是后来变成祠嘛，变成纪念啊，祭祀他的地方。武侯祠建筑物比较多一点，因为他到底当过丞相嘛，这景点。我们再看看一下文字的说明，四川省简称川或蜀都可以嘛，叫川也可以，叫蜀也可以，因为以前巴蜀，还有一个巴国，古代的巴国跟蜀国，巴国比蜀国更早，啊，是四川的省会以及最大城市成都市，啊，有天府之国啊，因为它有一个四川平原嘛，啊，叫益州，古代叫益州嘛，益州平原啊，但是西边就是山嘛，啊。啊，所以那边还可以啊，就人比较稠密一点啊，也可以种庄稼啊，天府之国啊，但是它的连外道路古代是很这个就是很不发达啊，这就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嘛，李白的诗嘛，它在长江上游啊，真的是上游，再上去就不叫长江，金沙江，还有四川盆地啊，还有川西高原。啊，所以西边就川西高原啊，要接到青藏高高原去啊，所以比较富庶就四川盆地汉人居住地区啊，还有这个四川盆地跟川西高原山地啊两部分组成，人口绝大部分都居住在四川盆地啊，常住人口有啊
8300多万人。这四川总人口，但成都市有超过2000万人啊。所以光成都市一个市啊，就大概四分之一。四川地区先秦时代啊，就秦朝之前嘛，就是夏商周嘛，曾分为八国跟蜀国，所以叫巴蜀啊。古代是两个国家，但是太早也搞不清楚啊，也没什么文件了，那时候也没有文字留下来，语音啊，声音更搞不清楚啊，只有一些挖出来的零星星，搞不太清楚啊。后来因为宋代在这边设置川陕四路，就长江嘛，三峡嘛，啊，川跟陕嘛，四路对四川，也就是四个区啊，后来叫川东、川西、川南、川北，跟四条川没有关系啊，但是跟河水当然有关系啊，但是它是不是用河水，不是用川，而是用行政区啊，这样得名啊，因为它实际上五条川嘛，再加一个长河，因为五条川都注入长江嘛。啊，所以古代黄河也不叫黄河，就叫河或者大河，长江也不叫长江啊，也不叫扬子江，就叫江或大江啊，后来才叫黄河，才叫长江啊，当然先是叫扬子江了，再叫长江。啊，四川地区曾经包括蜀汉啊，就三国时代蜀汉啊，还有后面啊，这个宋齐梁陈啊，五胡乱华那一段啊，就是前蜀后蜀。所以历史学家他不会同样一个字啊，比如汉朝就是汉嘛，啊，后来就蜀汉啊，或前汉、后汉啊，因为有蜀汉啊，那时候直接叫蜀啊，后来也叫蜀汉啊，所以其他也就不叫避开了，就前蜀、后蜀啊，啊，所以这种前啊、后啊、东啊、西啊啊都很多啊，有很多政权都小政权了，就小王国了、小诸侯了。有种说法认为四川它的名字是因为境内有长江、岷江、沱江、嘉陵江四条大川啊，但这是巧合啊，并不准确，因为还有备江嘛，那备江都不算啊，而这个长江也不算，因为它有这个都是注长江，实际上它有五条江啊，长江不算啊，就岷江、沱江、备江、嘉陵江，还有刚才讲的一条江，它有五条江。在大概商朝的时期啊，四川地区出现了巴蜀，那太早了嘛。因为现在中国历史就定位啊，就西方承认的啊，就是大概是商朝的中晚期才承认有甲骨文嘛。那商朝前期再往前夏朝啊，到现在为止都不确定。所以中国断代工程有在做嘛，就是要定位啊，确定有夏朝，但是现在挖了一些东西，但是资料还不够，所以夏朝还是打个问号。那夏朝之前呢、啊，唐尧虞舜啊，什么什么什么啊，这三皇五帝那个是瞎掰的啊，就是没有证据嘛，因为《史记》是有写嘛，可是你没有证据啊，那不然《史记》说中国有1亿年，那我们也算嘛。所以西方来讲，就是说要有信史，要有文字。要有文物，而且还要相当的数量、相当的人数、相当的持续的时间啊，才算就是信物嘛，叫信史嘛，也就是正式的历史嘛啊，不然现在就是夏朝跟夏朝以前，还有商朝前期都叫传说嘛，传说时代，所以西方现在勉强就承认啊，商朝的中后期勉强承认，因为甲骨文。可是还是很多事情搞不清楚啊，尤其这个巴蜀，尤其三星堆啊，就是外来文化，就不是汉人文化，这样造型什么都跟汉文化不一样。还有金沙文明，还有另外一个金沙文明啊，但是它是高度发达的啊，就相对啦 啊跟现在比差多，就是相对比较发达的古蜀文明啊。而秦王朝统治四川之后，秦始皇嘛。啊，巴蜀文化跟中原文化就开始互相交融了，成为中国文化的重要源头之一啊。啊，四川的菜啊，四川菜也是有名啊。但是我们有一个误解啊，就是四川吃辣，四川是吃辣，可是那个不是特色啊，因为中国吃辣的省份多了去了。你看湖南吃辣的也可能比四川更辣，是吧？啊，湖北也吃辣，很多地方都吃辣嘛，甚至
东边很多准吃辣，所以中国吃辣的省份多了。但四川有名的是麻，不是辣，麻跟辣不一样，吃下去感觉不一样。辣大家都知道吧，那个辣的味道大家都知道，麻有少数人可能不知道，就是吃了以后好麻，嘴巴好像不能动了，好像神经啊暂时失去功能，麻啊，就花椒嘛，啊，没有说麻椒嘛，麻是因为花椒而产生，辣就是真的是辣椒啊，辣就跟辣椒嘛，麻是不是麻椒啊？是那个刚才讲什么啊？麻跟辣嘛啊，麻是花椒嘛，花椒是辣的，所以四川产的一些花椒就特别麻，其他地方就产不出来啊，所以叫麻婆豆腐啊，一个老传说一个古代老太婆啊，麻婆嘛啊，可能穿麻衣吧，或者麻脸啊，做豆腐很好吃啊，回锅肉。而且四川人讲吃辣也更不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四川以前不吃辣，清朝以前不吃辣啊，不是每个人不吃辣，就主流不吃辣啊，也就是不辣。那为什么后来吃辣又加上麻啊？因为那个古代就是清朝以前做官的啊，就是吃正常的，就是汉文化的餐饮。但是谁吃辣呢？就是低端人口啊，就是船夫啦、船工啊那些。因为四川冬天的时候也很冷，那很冷啊，所以那些这个体力劳动者啊，那因为河多嘛，有五个江嘛，一个长江嘛，啊，所以有很多船工啊要运输。所以天气冷的时候，第一个啊，像类似那种白干呐 啊，就是白酒啊，叫做去寒啊。喝了酒全身热，另外就吃辣啊，尤其吃火锅啊，吃辣啊，火锅嘛啊，就很烫，就保暖，然后慢慢的啊，做出名气出来啊，然后慢慢因为以官府为准嘛，做官的比较势力啊，一些官府大官，哎呦，这个麻辣啊，这也蛮好吃，冬天吃蛮好，才慢慢吃辣，所以早期不吃辣，回锅肉嘛啊也是辣的，所以后来现在有名的是辣，你要是回到。三百多年以前啦、啊，你穿越时光，你去看，哎，奇怪，怎么高端人口啊，文人呐 啊大官都不吃辣啊，以前不吃辣啊，宫保鸡丁这现在都是辣啊，但中波肘子比较不辣，但是四川人稀里糊涂啊，全部都弄辣，所以我以前去四川的时候，哇，没办法啊，全部红色，我没办法吃啊，啊，他们觉得还不够辣，还要再弄一点麻椒，然后那个。麻辣粉啊，每个一小碟哦，这样才吃得过，都没办法吃、啊。后来这个有时候朋友啊就请我在家里请我刷饭请我，又找其他亲戚，哇，结果你看我到他们四川当年吃，我吃没办法吃，全部红色的，全部麻辣。然后朋友做一桌菜给我吃，然后亲戚朋友来，他们也筷子不能动啊，全部是白的啊，或者。啊，有点颜色的，但是不是红色。他们说啊，这怎么吃啊？也不麻不辣。因为我台湾去，他就弄不麻不辣的，他没办法吃啊。啊，东坡肘子啊，一般是不辣的，可他们也搞成辣的啊。夫妻肺别这有名嘛？啊，水煮牛肉嘛，啊，这个没有写了，还有豆花鱼嘛，啊，这个水煮牛肉嘛，啊，豆花鱼嘛，还有一个。口水鸡嘛，啊，口水鸡都是辣的，还有辣子鸡啊，辣子鸡、口水鸡都有名，知名的面点，这简体字过来的，应该是我们吃面的面，啊，面点小吃中水饺啊，蛋烘糕，这我没吃过啊，担担面当然吃过了、啊，燃面锅盔的没吃过啊，酸辣粉有看过啊，凉粉啊，冰粉等等啊，四川省主要民族是汉族。啊，少数民族很多啊，跟比例比较低啊，包括汉族的巴蜀人、土广东、老湖广三大族群的汉人。那汉人占了 95%， 那绝大部分啊主要居住在四川本地啊。因为大量汉人移民过去嘛。啊，但四川也很讨厌啊，跟我老家南京一样，为什么专门被大屠杀。啊，就老家南京啊，什么以前那个什么
啊，这个，你说日本人呐、啊，南京大屠杀之前，太平天国杀的要死啊，那叫天津嘛，天朝的京城嘛，啊，四川也是张献忠入蜀啊，黄巢啊那些啊杀了，啊，所以那十室九旷杀的都是杀了一半以上的人啊，除了汉族外，其他民族少数民族只占啊四川的5%，但是种族很多啊，种族有400多万人啊，居中国第八位。有彝族啦、藏族啦、羌族啊、苗啊、回啊、蒙古族啊，而且蒙古奇怪啊，说那个北方怎么跑到四川这么远地，还土家族，啊，土家族很会打仗啊，因为他们这个生活在山地啊，啊，所以跑来跑去啊，骁勇善战，但个子比较小啊，所以那时候对日抗战的时候，有台儿庄打劫那些啊，有很多啊，这个四川川军有去帮忙，土家族很会打。动作很敏捷，还有傈僳族啊、满族啊，你看满族从东北也跑过来，就人少，纳西族啊、布依族、白族啊，白族就是顾名思义嘛，皮肤白一点啊，壮族，你看广西也跑过去，白族啊等等，这就有点像泰族嘛，泰国那个有14个啊少数民族，其中人口比较多的彝族多一点啊，所以他们少数服装都很鲜艳，都很鲜艳啊，所以。像我以前那个带着我妈他们，我们回去南京探亲啊，因为我妈是原住民嘛，啊，就以前讲高山族也喜欢穿大红大绿啊，她也喜欢穿那个，那我跟我弟就穿啊，就穿一般衬衫啊什么的，哎，结果南京那边一看就哎呀，一看我妈就说啊，这个台湾啊，因为她听我们口音啊，可能大家听那个啊，这个台湾来的高山族啊，啊，我妈吓一跳，怎么那么厉害啊，有人口多的彝族啊。藏族啊、羌族啊、苗族啊这些啊，大概就让大家了解一下。那我另外两个教英文的频道啊，内容很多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，就打这个名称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一集就是啊，就是从地图啊一些照片啊，让我们基本了解一下四川省的种种啊。这一集讲这里。